家人们，知道为啥你精心拍的视频总是在500播放量卡死吗？上周我探店视频收音炸成了电音版的忐忑啊，粉丝们啊还以为我在工地开挖掘机呢。直到遇见了闪客 Wave T5，那这货呢简直就是音频界的灭霸 ，AI 降噪一开，咖啡厅的磨豆声秒变成了白噪音助眠啊，地铁播报站声都能够给你过滤成了 BGM 啊。那并且呢，它是相机、手机都能够使用的。那不管你是稍微专业的商业拍摄，还是轻设备的 Vlog 短视频拍摄，它都能够轻松搞定啊。纽扣大小的麦别在身上也是毫无破绽，丝毫不影响拍摄质感。14年老厂搞的声学黑科技啊，连我吃螺蛳粉的吸溜声都能够露出舌尖上的中国的质感啊。80dB 的信噪比厉害到什么程度啊？衣服的摩擦声啊都能够成为 ASMR 的彩蛋啊。导播老师听了连夜改行当吃播啊。现在拍 Vlog 赶在装修现场开嗓啊，打开 APP3档降噪，把电钻声调节成了工业金属风啊。120dB 的声压级更是离谱啊。上周录过山车尖叫啊，粉丝集体留言问是不是请了张靓颖唱海豚音啊。更丧心病狂的是啊，这玩意儿能够当做蓝牙遥控啊，左手击腿，右手运镜啊，自拍杆直接进化成了第3只手臂。那昨天一个人拍运动相机视角，公园大妈追着问是不是装了智能跟拍无人机啊？好，话不多说，给各位来实际感受一下。好，各位现在听到的呢就是这一支闪客的 Wave T5 无线麦所录制出来的声音啊。现在我距离这支麦克风的距离大概是1米啊，大家可以听到啊，1米之外啊，它的这个收音效果，它整个人声录制出来的声音还是挺干净的啊。好，现在我离这支麦克风呢大概有100米的距离啊，那大家可以听到它100米之外的一个收音效果啊。好，我们开启了降噪啊。好，现在是这支麦克风，这支闪客的 Wave T5 麦克风开启降噪之后的一个收音效果。那大家现在只能够听到我人声的一个声音啊，周围的环境音包括鸟叫声，比如一些的环境噪声啊，一些风声啊，都已经听不到了。自从换了这个神器啊，连广场舞领队都借来了设备啊，小伙子帮我们录首新单曲呗，冲击最炫民族风，格莱美特别奖。